远哈。烤鱿鱼10块3条。
tàu phương có tàu phương có lia dầu就是你们多好，然后传过来啊，放在圈子里面啊。 ly tui quay nó cái xin quay lo ya cả家好，我是村长哦。欢迎你们来这逛美，来到世外桃源。还好你们在心里免费送个香包啊，免费送个香包福袋啊，面饭我爱交的，辟邪的啊。到路到站带好你们在心里，欢迎欢迎。啊，切去哪里了？卡住这里了。哦，过来过来。好，谢谢。不要搞忘记东西啊，带好你们的行李。谢谢。哇哦，哇，这不是老公送的。哦，村长在这儿欢迎，哇，这美女好美，他船就回去了。谢谢师傅。那边是歌舞表演。你好，你是做的竹篮子吗？竹篮子，哦，喜欢有卖一个。手工艺品。哦，这都你自己做的吗自己？做的嘛。哦，哦，对，小船水上漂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野生石斛，是做什么用的？这个是治肝肾胃，野生石斛。泡水还是直接？泡水喝可以，炖鸡炖鸭炖排骨也可以，哦，泡酒喝也可以。好，好，谢谢。你好。哦，这个是什么啊？大连巴，大连巴。要吗？等一下，我待会儿过来。你们不回来了，你们就哥不回来，啊，走不回来的呀？不回来，你们就哥几天不回来了。为什么呀？你们就隔几天还两个洞两个村，不是几天，我住民宿，嗯，民宿能回来吗？你们不回来吧？我现在在拍这个，我买不了，我待会回来。
个东西。特地来租房，对，他们要那个租了之后成本要高一点。那你那边价格能优惠点？对，这种。两个人的话就好一点，一个人的话就便宜一些。
要一个这个。要一个吗？对，这个是多少钱2块。 ？2块钱。有扫码吗？有。支付宝可以吗？支付宝有吗？哎，我都不定。哦，不知道。不定。你说了，我不定。哦。哎，没有网啊。没有网络。我给你现金。要现金给我。有没有钱？我没有零钱。哦，我这里有。等一下。你自己拿。哦，自己拿。好。要2个了吗？这个是什么做的？糯米的。糯米。糯米的，放蛋，放个蛋。有蛋，鸡蛋。不是糖啊。糖。放糖啊。哦，有糖。讲真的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这个是什么？绿色这个？这个lúcนี้是棉毫。棉毫。棉毫。棉毫是。那这份绑在好吃。哦。这是你自己家种的？是这种。谢谢。
哇，你的菜好漂亮，自己种的菜嘛。是吗？你今天住在里面吗？对。
วันใดไหม你哋喺度住啊？咁樣。係啊。啊，我有地方住啊。你好，这个是搭什么用的？盖呀，把晒烂的茶室。哦。